嗨，银璇，跟你同事啊几年了，我忘记了。那今天是你的好日子，真的很开心。刚看到你啊，就是你非常的漂亮，也祝福你呢，你们全家都可以永远幸福美满。我是梅兰伯啊，哦，啊，阮今仔日来到台东，哦，来甲阮孙仔，哎，甲阮新娘订婚，足欢喜的，哦，啊，祝福因阿某百年，哎，好合，嘿嘿嘿。嗨，新郎，新郎你好，哎，我是新郎的舅妈，然后在这边呢，祝福他们呢百年好合。然后我知道 baby 那个肚子里面也有 baby 了，祝你们呢生一个白白胖胖的小朋友，然后身体健康，然后永永远远都很相爱，OK？哎，张家跟银璇，祝你们年好合，好生贵对，银璇，恭喜你要结婚了。那希望呢，你跟你的老公，你们可以当彼此一辈子的家人、情人、朋友，可以成为彼此在最快乐的时候跟最难过的时候第一个想到的人。那祝你们幸福长长久久，相知相守，一辈子。谢谢。嗨，姐姐，你终于嫁出去了，终于，祝你幸福快乐，以后要勤劳一点，打扫家里哦。啊，对，时刻好一点，然后怎么讲？我希望孩子会很可爱的，相信我。小雨会很可爱，健康平安。对，恭喜你们，谢谢。我们非常高兴，佩影今天哈，那个终于哈，我们要稳定哈，要结婚了。我们小时候看长大的非常乖巧的女儿，我们希望她结婚以后可以建立一个美好的家庭，家庭幸福美满。谢谢。银璇，希望你结婚以后能够过得幸福愉快。好，谢谢。祝福银璇新婚愉快，永浴爱河，早生贵子。配音啊，干那舅舅叫你配音哦，哦，金拍拼成金孙哦，好，我舅妈讲。祝你相敬如宾，同德同心，永浴爱河。啊，祝姐姐姐夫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祝姐姐姐夫新婚愉快。好，恭喜配音。赶快生外孙！哎，老姐，恭喜你终于嫁出去了。我是你的嫁妆，你还记得吗？要带着我走啊！恭喜你啊，姐姐，拜拜。佩影，我爱你，谢谢你照顾我女儿，恭喜你新婚快乐，永浴爱河。还有今天这么天气，虽然台风天，但是风雨。真信心，加油喽！爱你哦，嗯哇，你呢？今天是子女和佩影的稳定之喜啊，祝他们要永远幸福啊，永浴爱河。好，谢谢。换我，要幸福哦。一定要幸福哦。啊，祝张家哦，你要永远爱他，要让他幸福哦，祝他们能永浴爱河。白头偕老，早生贵子，谢谢。大家要幸福哦，耶！好，我们祝这对新人哦，白头偕老。哎，这位帅哥，赶快找到美娇娘，谢谢。来，换你讲了。阿姐，祝你新婚快乐。对，大概就这样。配音要幸福哦，要快乐。祝你白头偕老，一定要幸福哦！佩云，祝你新婚快乐，对嘛？白头偕老，要幸福哦！恭喜山与海之间的侯家女儿找到幸福，那祝福你往后的每一天都可以享受相知相惜、相爱相守的点滴甜蜜。三二一，好。
银璇阿纪，恭喜你今天大喜之日，那希望你以后的每一天都能开开心心的，然后跟朱先生啊，跟你的老公啊，还有你的小朋友都幸福快乐每一天，这样谢谢。欢迎两个早生贵子，百年好合。好啦，谢啦，新婚快乐，新婚快乐，安尼啊，永远新婚快乐，安尼啊，安尼都好啦，我袂晓讲。啊，永远新婚，祝福幸福快乐，参加银璇要幸福哦。老婆，今天是我们订婚的日子，那虽然前一阵子常常让你生气，那希望明年我们小宝宝出生之后可以不要让你再生气了。我爱你哟，老婆。三二一，好。好，老朱，好啊，今天我们订婚啦，然后从头到尾你都很焦虑啊。那其实这也是我意料中的事啦。那希望我们未来就是的生活，就是可以很平凡，但是可以就很幸福。有的时候我们在一起的时候，我的确也是觉得很踏实的，就是只要就是你不要一直都有的时候感觉有点少根筋，让我觉得其实我也不想管你那么多，就是有时候我就会觉得好像不管你的话事情就会出问题那样。那如果我们可以也建立这个安全感的话，我觉得就是对我们的未来啊，然后还有我们的孩子啊，就我们应该就可以变得很幸福这样。那但是就其实我知道你对我很好，真的很谢谢你这样。